各位国家音乐节的朋友，大家好，我们是 Easy Back。很高兴可以来花莲这边参加这样的一个音乐节，所以可不可以请让我唱大家一首歌《睫毛不人》。
首歌是我们第一张专辑里面的旧歌，Ready for Life。
谢。接下来这首歌是我们最新专辑里面的歌，叫做《田纳西恰恰》。其实这首歌的 MV 最近还在前几天的时候刚刚面试，所以如果大家希望大家可以上我们的家族，之后我们官网上就会有，希望大家可以欣赏一下这支 MV 的作品。
都剪吧。
生回的地平线，从没实现的诺言，我找了什么梦，竟然不断勇敢向前。坏了也有双翅膀，又总是飞得匆忙和经过我的时候，摇摇头，笑着就走。名字坠落在那个海洋，一不小心失去重量，伸出的手就触动模样。记忆是只混乱的风，落单的人迷失方向，在思念陷阱里，未知的心还荡漾，渴望某个地方会有流泪的地方，抵挡悲伤。快乐有双翅膀，可总是飞得匆忙地经过我的时候，嘲笑我太不倔强。名字坠落在那个海洋，一不小心失去重量，伸出的手就触动模样。记忆随着疯乱的风，落单的人迷失方向，在思念陷阱里被撞破的你，都寂寞不止一遍。我又再度依恋上昨天，在世界角落的独自缱绻，再不肯说，再听不见。从前你那朵小心翼翼，不敢触碰今生的温暖。永远，哦，竟是如此叫人疲惫，努力追求，直到虚幻的终点。还会在从前你那朵小心翼翼，不敢触碰今生的温暖。永远，哦，竟是如此叫人疲惫，努力追求，直到美好都重现。未知的心还荡漾，渴望某个地方会有无流泪的地方，抵挡悲伤。快乐有双翅膀，可总是飞得匆忙地经过我的时候，还摇摇头，笑着就走。就是我们这首歌的 MV 就是在花莲拍的，就是其实场景就是在那个七星潭海边，跟一个拳击社国中里面拍的。对，大家有机会的话可以看一下这个 MV，就是在花莲这里拍的。花莲真的是很漂亮，不知道大家这几天玩的开不开心？开心。
天带来这首歌是很乖。我可以再看到你们的手吗？再来，我从来不曾放弃忍受。再说，怎么说都没有用。这个世界有的时候总是美好幻想太多，残酷现实太难接受。If me just what we have today, if me just what we have today, if me 看看你长得什么模样，要你自己的心情。这个世界有的时候总是美好幻想太多，残酷现实太难接受。If me just what we have today, if me just show me how to get, if me 看你长得什么模样，要你自己的心情。
谢谢。如果喜欢我们的音乐的话，我们在那个荧幕前方有一个小小的摊位，我们有带我们自己的专辑，还有一些周边商品来卖。那另外还有我们11月18号在那个台北诚品信义旗舰店7楼办那个空中花园会办一个 Unplugged 的音乐会，那会跟大家现在看到我们很不一样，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到那边参考看看。接下来一首歌《想要得到》。
是时候寻找下个你人生，给我祝福，洒满泪不约定不到尽头，却不会够我。我要征服这人生高潮。爱你。